友的进化史，刚在一起时把我弄哭，对不起了，请你原谅我吧。现在把我弄哭。1、2、3、4。刚在一起时给他拍照，要照了，小心。现在给他拍照，漂不漂亮？刚在一起时叫他接我下班，真命。现在叫他接我下班。我没有那种心情。刚在一起时我做错事，没关系。现在我做错事。你做错了，快点道歉。好的，你乖，赶快道歉哦，人子。刚在一起时他去上厕所，小心啊，你一个人去可以吗？可以。现在他去上厕所。你要丢下我一个人，自己先走吗？先带我去厕所呢。要去厕所你自己不会去啊，讨厌！你带我去。